妈，我求你了，你开门行吗？我约了人，我真有事儿。爸，你还想去哪？我约了人，这样爽约不礼貌。你跟他打个电话，请个假嘛。那说好的事怎么能说不去就不去呢？看来你是不想打这个电话，大力。把昊天房间里的电话给我拆了，拆呀！爸，你要干什么呀？你现在需要冷静，而不是电话。还有他的手机。怎么，心疼老二了？我上次说过，如果昊天这次可以平安脱险，我就带他走，离开这里。你真的想这样？我如果不这么做，我怕昊天还会惹更多的麻烦，这样会给陈家，会给你带来更多的麻烦的。而且你不知道吗？这个秘密迟早有一天会揭开的呀。你是不是带着昊天不再回来？是的。你怎么就不想想？你怎么跟孩子解释这一切？这样做不会引起昊天更大的怀疑吗？可梁健是个畜生，他不达目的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呀。这是我的事，我跟他的事，跟孩子没有关系。对不起，我已经决定了。你走了。我怎么活？事情不是你想象那么严重。这样吧，你跟昊天出去散散心，香港、新马泰、欧洲多玩几个地方，想去哪就去哪。等风头过了，事情解决了，你们再回来。老陈，我还是那句话。这才旧的衣，配旧的气。你梅青是我的堂客，昊天是我的崽，我就有这个责任和义务，保护好你们。你告诉昊天，明天就走。昊天，来擦点药吧啊。
妈，你别剪，小心把手扎了。回头让小毛来收拾啊。昊天，妈想出去旅游几天，你陪我一起去吧。好啊，我们什么时候去啊？明天。这是我爸的意思。是我的意思。我不去，现在咱们家是最关键最危急的时刻，我怎么能走呢？昊天，算妈求你了。啊，不行。你留下来又能帮什么忙呢？公司有你爸和你大哥。可是河西的分店就是因为我才被姓梁抢走的，我必须亲手把它抢回来。昊天，如果是抢能抢回来的话，我现在就去帮你抢。可是陈家会越来越乱的呀。他姓梁的所作所为，自会有老天爷去惩罚他的。老天爷要是能惩罚，早惩罚了，还至于让小番茄23年都不知所踪？妈，不过我也听说过老天爷长眼这回事儿，那就是姓梁的断子绝孙。你不要胡说呀。妈，怎么了？这个秘密大家都知道啊。我要是姓梁的儿子，我都不好意思活着。哎，我就找根绳子把自己勒死。你住嘴。昊天，妈是害怕，我害怕呀。小凡已经毁在他的手里，我怕他把你也给毁了呀。妈，放心吧，你想太多了。你反不干反，你死不作死的。我三天三晚不能吃饭，你干那个做不的人。哎呦，说着说着，自己来一个来。我干。我干。看什么呀？哎呦，你一枪靠母，哎，咱可没靠炉了。他把萝卜放一下嘞。你看他，给我刀子削了，都把他吃的。我吃他的胃嘛，吃你走吧，管你屁事的。哎呦，我跟你干，你少管狠点了啊。老子妈谁给你种子送到你客厅的啊？哎，干什么？我就不喜欢听了。你不要以为我不晓得啦，你天天在外面跳了蹦恰恰，你屋里当可是在我屋里找蚊子。要是这样子，看起来孙家翁了。哈哈，干不了这事。哎呀，你还打老子是吧？你，老子打死你了！打了我回哪去？哎，这个是小李子。你是把那么有甩开的吧你？你哪里口袋里没钱了的啊？这狗子，哎，妈子，妈子，我长得稳当的了。谢谢啊。啊，不给。你早上没刷牙吧？那我妈搞得硬。啊，怪不得嘴巴那么臭。你莫这意思的啊？你嘴巴再臭，我就给你扔出去。哎呀，你马军呢？你莫这意思了，你是哪根臭哪根臭了？我们屋里谁给我们装的？管你屁事啊！哎，我干了。堂客们，就是爱打的，妈，打我就吃。哎呀，你莫提什么呀！哎呦，你我打他了，你小心，哎，收手了，收手了，好的，你收了，打这个，我跟他，好，哎，还拿纸巾，看紧，不要拿纸巾，看紧，妈，没事啊，大白客，马哥，马军，哎，你有个友跟姐妹在一起了。早就睡了，今天可是圣诞节，没出去活动啊。啊？今天白天干什么去了？什么也没干。瞎说。什么也没干，这么早就睡了？来，让我看看怎么了。来。哎呀，睡觉好不好？臭！你以为我想管你啊？哎，你跟那个奔驰可要小心点啊，听到没？忘掉不好的过去，有一个美好的未来，
祝你圣诞快乐。给我的。哇塞！你今天不是加班吗？我跟别人调了呀。你送给我，哇，太喜欢了。喜欢就好。那个码子可能有点小。你说他是不是对我？哎呀，真是。